老公，咱无先甲遐阿妮塔讲一声，就想要再来拜访伊，唔知影伊是真无欢喜。志玲，唔管安怎代志都是要解决的啊！我看过资料，伊伫美国注册 Misses 商标，才一个半月的时间。也毋过，你伫台湾经营这个品牌已经超过半年啊！以时间来讲，你绝对站得住脚啊！虽然要拍国际官司真麻烦，也毋过让我李浩杰这么优秀的律师甲咱斗相共，咱绝对有赢面的。是啊，我的品牌在台湾注册已经超过半年啊。听你讲，我就较安心啊。是讲老公，你也不是读法律的，你是安怎了解这个代志啊？是乔安甲讲的啊。现在全世界拢有这种恶意抢先注册知名商标，从中牟利的商标蟑螂。所以商标注册成功以后，有一段时间会当提出异议，咱现在搁伫时效以来啊。所以咱能向美国专利商标局提出异议，撤销他的商标。底下对方卡数给他品牌，底下搁注册不同的商标，也可以作为恶意制造商业陷阱的佐证。条例意思是，咱来找阿妮塔，不是来救伊的，是来警告伊，阿姨卖过知法犯法。哦对，虽然潜心召集组会知影，卡数要用法律途径，只是两败俱伤。咱用诚意甲伊好好讲，我相信一定来解决这件代志。这是直播现场，你可以在里来了。啊，不过你的直播内容跟我有关系，刚刚你某时要平衡报道，增加公信力。包婉菲女士，既然我人拢已经在现场啊，我想你一定唔惊，我跟阿妮塔当面对质啊。你若唔惊见笑，当然欢迎啊。阿妮塔，你对我可能听不清楚啦。至于陈志玲，伊讲的意思是讲，伊无模仿，等到是你伫美国去注册伊的商标。How could you do that? Are you trying to cover your own mistake by shifting the blade on me? 阿妮塔，我想注册商标这个代志，你是唔知影的，你嘛是互人骗的。我在美国法律真严格。卡斯在法庭上，伊若知影这商标在台湾注册真久啊，那恁这官司我不一定会输。若是继续要用这奥博来勒索，我就告你违反商标法、诬告，还佮有诈欺。阿妮塔，我希望，sorry，I'm so sorry。陈志玲，你敢敢怕人哦？你真正是一个小太妹哎！有人总理要来，而且还要伤害人，你紧派保全过来。方远飞，你是在黑白讲什么？是你讲指令也让加入直播，你今麦搁故意非法闯入？金彦俊，你有啥物资格直接跟我讲话？保全还没得来啊？你若要讲，你去警察局做笔录的时阵，再偷偷跟警察讲。方远飞。你真足袂见笑的呢！这个代事你冒出来，你搁做啥法了？你真有够过分的！你搞放开就听啊！你即马是按倒一撮啊？所有人拢有看到，是你害我跋倒，我才给你扫掉阿妮塔啊！志玲，方婉菲是超工要甲你抹黑，咱要留意时间伫伊身上。